小姨不知道我把她给忘了，在确诊了脑癌后，我在备忘录上把爱人改成了亲人。她以为我终于懂事了，直到她和心上人走完订婚流程，我也没出来闹腾，她忍不住朝门口看了一眼。刘总放心吧，每个门口都安排了6个保安，顾先生进不来的，您都跟保安说，顾平安与狗不得入内，又拉黑了他的联系方式，不会有人捣乱的。可他不知道，我只是忘记今天是他订婚的日子。在接受夏医生的建议去德国治疗前，我最后一次去墓园祭拜了父母。在回到柳家别墅时，已经是傍晚，正抱着骨灰盒回卧室，刚好撞上一个陌生男人从柳如烟卧室出来。他刚洗过澡，身上穿着柳如烟的浴袍，胸口处有几抹暧昧的抓痕，那样的痕迹，我已经是个成年人了。我一眼便明白两人刚刚做过什么，我的心脏骤然一缩，想了半天，脑子里还是一片空白，我完全记不起这个人是谁了。我干脆装不认识避开他，却不想男人的目光如刀扫了过来。平安，你怀里抱着什么东西？给小姨夫看看。他说着就伸手探过来，我连忙抱紧骨灰盒闪身躲开，谁知始作俑者反而因为太过得意，脚下一滑，竟然摔倒在地。男人丢了脸，脸上闪过一抹阴狠。平安，我和你小姨才刚订婚，你拿骨灰来干什么？这也太不吉利了。订婚，原来他就是张益达。我抿了抿唇，话还没说出口，柳如烟就急切从卧室走了出来，连忙扶起张益达，怎么摔倒在地上？张益达顺着柳如烟的力道起身，和他站在一起，张嘴就诬陷我。我问平安为什么要在我们订婚的日子把骨灰盒带回来，他就发脾气推了我。柳如烟蹙起眉，冷睨着我，亲人下意识的怀疑让我心口发紧。我抱紧骨灰盒后退一步，看向走廊尽头的摄像头。小姨，家里有监控，我有没有推他？一查就知道。张益达瞬间面色惨白，脸上满是心虚，他把下巴支在柳如烟的肩头，像是情人之间撒娇那样说：如烟，我不舒服。柳如烟经营商场多年，怎么会看不透张益达的伪装？但他还是纵容了张益达。顾平安，你应该反思，你为什么要在今天抱一个骨灰盒回来？我的眼眶突然有些发烫，被遗忘的记忆突然浮现出来，直戳我的心脏。3年前，我贪玩去瑞士滑雪，不小心遇上雪崩，柳如烟不顾柳氏的阻拦，花了上亿的资金组织最好的救援队救我。他九死一生把我从瑞士救回来，带我到父母墓前许诺：顾大哥，顾大嫂，从今往后我会始终把平安放在第一位，你们放心吧。可现在，我爸妈的骨灰就他柳如烟面前，他却已经忘了他当年的诺言，在我和张益达之间选择了打压我。还好过几天我就要走了，没必要为了那一点小事和小姨闹得不愉快。我很干脆低头道歉，对不起小姨，我忘了您今天订婚，不是故意要挑今天去牵爸妈的骨灰的。柳如烟脸色一变，连声音都没法保持镇定。顾平安，你真是长本事了，现在竟然连你爸妈的骨灰都成了你阻止我结婚的手段。听到小姨话里的关键词，我这才又想起曾经自己年少不懂事，一听小姨在相亲，就势必会找各种理由破坏，肚子疼、发烧、头疼。那时柳如烟总会一脸宠溺看着我，她把我宠得骄纵任性，又用行动告诉全世界她为我撑腰。想起以前，我一瞬头痛欲裂，像是有斧子狠狠劈来，我该吃药了，我不想再继续纠缠下去，再次道歉，对不起小姨，以前是我忘了分寸，给您添麻烦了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也向小姨夫道歉。说完，我在柳如烟错愕的目光中，深深对着2人鞠了一躬，然后进了房间，拿起特效药就要往嘴里塞，不料下一秒，手腕却突然被握住。柳如烟清冷的声音从头顶传来：你为什么在吃治癌症的特效药？我脸色一白，刚得病的时候，我曾幻想过很多次，如果小姨知道我病了，会是什么反应？但自从决定去德国之后，我就不想小姨知道自己病了，毕竟小姨治不好我，知道了也是多了一件烦心事。我从小到大已经烦了她很久了，这次我想自己一个人往前走了。我正想着该怎么和小姨解释，柳如烟却忽然松开了我的手，讥讽地勾起薄唇。我还以为你改了，结果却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不知悔过，喜欢装病。我诧异一瞬，连忙扯出一抹乖巧的笑：是啊，小姨，这就是普通的维生素。柳如烟的脸色越发难看，我心虚别过视线，从她的手里抢回药瓶，下了逐客令：小姨，我要睡了。柳如烟神色一僵，记忆中我面对她时，眼中总带着仰慕依赖和小心翼翼的讨好，从来没有这样冷淡过。她甚至忘了原本要问我父母骨灰的事，冷着脸转身离开。等柳如烟出了门，我才苦笑着长长呼了口气。今天心情不好，我想睡得沉一点，把过去的记忆都埋得更深一点，于是多吃了一片药。在醒来的时候，已经第2天，记事簿上的提醒变成了距离去德国手术还有5天。我正准备关掉记事簿，微博突然弹出一个词条：豪门秘辛，88那些不为人知的不伦恋。我瞳孔一震，颤着手点进去，词条下我的日记被尽数曝光，上面是我的字迹，但是我却忘了自己是什么时候写下来的。下面的评论热弹出来：这种人真是太恶心了，居然意淫自己的小姨。不是吧，他是怎么好意思的？要是我好心收养的人对我是这种心思，我是真的会一阵恶寒。人家刘总昨天刚结婚，痴汉日记今天就发了出来，小外甥心思真歹毒啊！我一瞬像是被曝光示众，太阳穴又一阵阵刺痛起来。我想去找到自己写的那本日记，却实在想不起来东西被放在了哪里。缓过神后，我没再接着找，而是直接登上自己的官博发了一句：日记纯属伪造，我与柳如烟小姐只是亲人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。张益达，这才是我的小姨夫。感谢大家关注。我眼睁睁看着热度降下去，松了口气。小姨照顾了我那么多年，我也终于帮了小姨一次。可与我的庆幸不同，柳如烟点开我的微博，目光扫到那几句有喜欢的人时，直接摔碎了手机。当晚，柳如烟没有回去，一直到沈幼楚生日的这天，我都没有见到她。沈幼楚的生日当天，想接我去沈家简单吃个饭，我本来想要拒绝，看到手机备忘录的提示后，才想起这是小姨给我安排的相亲对象沈幼楚。
我一想到自己即将离开，确实也该和沈幼楚说清楚，就答应了去沈家。去了之后才发现，原来沈幼楚这样温柔妥帖，是因为他的父母恩爱和谐。我太久没感受到过家的温暖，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。没忍住多聊了会，一直到晚上10点，沈幼楚才开车送我回家。担心我回的晚被柳如烟苛责，沈幼楚还特意发消息给柳如烟解释，这么好的人，我实在不忍耽误他，所以坦诚告知沈幼楚自己得了脑癌，即将出国治疗的事情。沈幼楚诧异一瞬，面露惋惜。柳小姐知道吗？我仔细回忆，才摇了摇头，应该不知道吧？我也不想让小姨知道，我只想在去德国之前的这几天时间里，珍惜这来之不易的安宁时光。沈幼楚当即答应帮我保密，又聊了几句，我才下车回家。谁知刚到走廊，经过柳如烟的房间时，门突然被打开，一双手猛地将我拉入房中，接着一抹薄唇吻住我，强势地撬开了我的唇。是柳如烟，龙舌兰的酒气侵入肺腑，我心脏阵阵发紧，正要推开她，小姨，下一秒，那双火热的手解开了我西裤的扣子，抚摸着我的下腹部，一路往下，柳如烟温热的气息掺和着低喃喷洒在我的耳边。一打，我整个人僵住，浑身止不住的颤抖，我狠狠把舌尖咬出血，猛地蓄力柳如烟推开。小姨，我不是张一达，我是你的外甥顾平安。我头疼欲裂，鼻尖不断有温热的血液往下淌，仍然强撑着说，小姨，我没有勾引你，无论是1年前还是现在，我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说这句话，直觉告诉我，我忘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我也不管柳如烟有没有听见，擦着鼻血说完后，毫不犹豫甩开她，回了到自己房间。进了门，我第一时间就是去卫生间冲洗鼻尖的鲜血，等彻底止住血，吃了药再睡下。已经是后半夜，谁知我刚闭上眼，被抹去的记忆再次重现。1年前，我约小姨到餐厅表白，结果撞上柳如烟被人下了药，我把小姨扶到酒店，才后知后觉发现她薄情的双眼染上绿色，连皮肤都浮上了一层粉红。我当时爱她入骨，不忍心看她痛苦，主动解开了衬衫的扣子，可小姨宁愿砸碎花瓶，用玻璃碎片割伤小臂，也不愿意碰我。她说，顾平安，把你教成这样是我的过错，你没悔过之前，我们就不要再见面了。说完后，她摔门而出。后来我们就真的整整半年都没再见过面。再见面时，柳如烟身边已经有了张一达。小姨，我好后悔喜欢你。我轻声梦吟，眉头紧皱，全然没注意站在我床边的清瘦身影僵了僵，然后落荒而逃。第2天，手机备忘录弹出提醒，距离去德国手术的日期还有3天。我这才想起自己留在柳家的时间只剩下3天了。吃了药，等精神恢复1点之后，去医院重新拿了药。再次踏足医院时，我已经没了第一次独自来时的难过惶恐。没有柳如烟陪着，我也能自己照顾好自己。医生照例给我做了个检查，结论和1年前一样，脑瘤压迫神经，手术风险90%，只能用特效药硬拖着。我心里一片麻木，浑浑噩噩的回了柳家。一进大厅，就看见柳如烟坐在黑色的沙发上，指尖夹着烟，她脸色不太好。我脸色尴尬，以为柳如烟要问昨天晚上的事情，我正踌躇着该怎么解释，就听见她冰冷的质问：平安，你有没有看见我和益达的婚戒？那圈刻着我和益达的名字缩写。我的心里咯噔了下，抬眸和柳如烟对视。小姨是觉得我拿走了戒指。柳如烟眉眼微微下压，没有说话，但怀疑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。小姨，我坚信自己不是这样的人，苦涩的扯了扯唇。我为什么要拿你的婚戒？平安，为什么拿走我和益达的婚戒？你心知肚明。柳如烟点了点烟灰，眼里情绪起伏不定。你不用想着自证清白，我已经王妈去你的房间里找了。几分钟后，小姐，我找到了。王妈匆匆从楼上下来，对着柳如烟呈上手中绢布，绢布中心正是柳如烟的戒指。我心口一滞，我想解释，却不知道自己昨晚是不是发过病，真的拿走了小姨的婚戒。柳如烟攥着戒指，压着脾气。顾平安，她的眸子里闪过的冰冷和一丝愠怒，看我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性格恶劣、满口谎话的顽童。同样的事情，我不希望再发生第2次。当着我的面，柳如烟把疑似被我碰过的戒指直接丢进了垃圾桶。我僵在原地，心口像是破了洞。我看着柳如烟给张一达打了电话，一达，辛苦你重新再订一对婚戒。后面的话我没法再听下去，我狼狈的回了房间，把药翻出来，仓促的喂进嘴里，吞咽下去。等待药效上来这段时间，我在床上蜷缩着，焦虑的抱着爸爸妈妈的骨灰盒。爸爸妈妈，要是你们陪着我就好了。被人冤枉的滋味不好受，更遑论冤枉我的人还是我唯一的亲人。我的脑子混乱极了，一会儿出现之前柳如烟质问把戒指扔掉的画面，一会儿又出现我的记忆完全退化，茫然无措的站在拥挤的人流里。等平复下来时，先前失控的泪水已经在脸上干涸，只剩下3天了。我安慰自己，马上就可以离开了。我起床收拾东西，拿出行李箱时才记起来，这里的一切都是柳如烟给我买的。墙上看的书，晚上靠着睡觉的玩偶，衣帽间的高定西服，一切的一切都是来自柳如烟。我没有属于自己的东西，还有3天我就要一去不回了。这些东西不带走，留在这里估计也是碍柳如烟的眼。我想了想，给沈幼楚打了个电话。半小时后，沈幼楚就带着人来了，把我房间的东西一件件往外搬。这些应该都是刘小姐送给你的吧？你舍得都拍卖了做慈善吗？沈幼楚语气关怀。我环视1周，这间房里的每一样东西都留存着和小姨的回忆，但我和小姨都变了，我忘了这些回忆，而小姨也已经不再需要这些回忆。我抿了抿干涩的唇，只希望能帮到别人吧。麻烦你了。沈幼楚笑了笑，都捐到山区去，一定能帮到别人的。你把这些东西放到我家的拍卖场，我是要抽成的，所以不用谢。我的心理负担一瞬间散了。沈幼楚很多事情要忙，和我聊了几句就走了。我看着这些东西被一件件搬走，房间空下来的时候，我的心也像是被一瞬腾空了，只剩下难以言喻的惆怅。但只搬走房间是不够的，如果我是张一达，搬进来后看见以前的东西还留着，一定会觉得很碍眼。
所以我还要接着清理。我的目光透过窗户落在外面的花园上，花园里大片大片的橙黄向日葵迎着阳光绽放，让人看了就心生暖意。我去杂物间挑了把小铲子，去了花园。这里的向日葵，我记得是当年小姨一株一株亲手为我种下的。当时她说，希望我们平安，永远都像向日葵一样向阳而生。现在轮到我一株一株把这些花铲出，就像是把小姨从自己的心里铲出。这一挖就挖到了晚上，我的双手都磨出了泡，却仍旧不知疲倦。直到柳如烟冰冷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：“听说沈右楚今天来把你房间里的东西都搬走了。”我怔然一瞬，低着头不敢看他。反正我马上也要和沈右楚结婚了，就先搬了些东西过去。我记得这件事，就顺理成章说了这件事。柳如烟眼里闪过一抹复杂，薄唇动了动，却说不出一句话。她垂眸看着我头顶上柔顺的发旋，下意识抬起手，想像我小时候那样揉揉我的头。可最终，她还是无力垂下手，声音发涩：“婚礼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要小姨帮忙吗？”我依稀记得，自表白以来，这是我和小姨最温和一次交谈，我不忍心毁掉，于是说了自己小时候梦寐以求的婚礼。再准备了蓝色请柬，上面印着太阳花，西装是白色的燕尾服，和新娘的婚纱很衬。柳如烟看着我眼里的憧憬，没来由的觉得烦躁，她不想再听，拧了拧眉打断：“准备了就好，平安，我永远是你小姨，我们永远是亲人，这里也永远是你的家。今天搬走的东西，我会再让人给你准备一份。”我心口刺痛，却还是强扯出一抹笑：“不用了，小姨，反正以后我也不会常回来住。”其实不是不回来常住，而是我永永远远都不会回来了。柳如烟脸色微变，还想再说些什么，我却捏紧了铲子，先一步开口问：“小姨知道张少爷喜欢什么花吗？”路易14玫瑰。柳如烟脱口而出后，眼里闪过一抹警惕：“你问这个做什么？”我看了一眼这向日葵花海，声音轻到风一吹就散，想送小姨和小姨父一份新婚礼物。柳如烟的心口没来由发空，她不耐皱眉：“不用，她什么都不缺。”我垂着头苦笑：“是啊，我又忘了小时候，我要星星要月亮，柳如烟都会想办法满足。甚至现在市中心还有一个小型的人工月球展览馆，也忘了我见识过柳如烟疼一个人时的专注和付出。有她在，张益达当然什么都不会缺。我只是想要付出一点微薄的心意，来偿还柳如烟的养育之恩。”相对而立，又是一阵漫长的沉默。等到深夜凉风吹来时，我下意识打了个哆嗦。自从得了脑癌之后，我的免疫力就变得特别低下，很容易感冒发烧。小姨，我累了，就先休息了。我说完就先转身往房间走去。柳如烟看着我洒脱离开的背影，心口像是被人掐了掐。第一次感觉我好像有哪变得不一样了。她扫了眼满地残破的向日葵，总有些莫名其妙的不安。毕竟从前我最宝贵我这些向日葵，曾经我最好的朋友想要一朵，我都不肯让。第二天我起来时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甚至昨天的事情我都忘得干干净净。直到手机提醒离开北京倒计时只剩下2天，以及今日的待办事项，我才知道自己要做什么。先吃药，再挑破手上的水泡，到花园里把剩下的向日葵铲走，就连那个柳如烟亲自为我搭的秋千，我也没放过，全都拆掉运走。接着我按照手机提示去了城南的花草市场，挑选了一大批已经成熟的路易14，移植到柳家的花园里。大约等到小姨和张益达完婚，这花也会开了。直到看着从小一起长大的花园面目全非，我心口的沉闷才散去些许。小姨照顾我这么多年，清走别墅里关于自己的东西，是我送给小姨的第一件新婚礼物。下午为了不受病情影响，我提前吃了药，才去找了沈右楚，想让他帮忙看一个合同。合同递到沈右楚手里时，他的瞳孔都震了震，眼里除了难以置信还有热烈。你要把顾氏集团的股份转让给刘小姐，这可是你爸妈留给你的遗产。我倒是看得很开，我爸妈在欧洲给我留了钱和庄园，国内我也不会再回来了。这个就当是小姨这么多年照顾我给她的一些补偿吧。毕竟以前不懂事的时候，我给她添了很多麻烦。我很不合时宜的想起来，人的感情真的很神奇。1年前，我还为了柳如烟不爱我这件事心痛如绞，甚至柳如烟为了让我别纠缠，说过一句话。她说：“顾平安，你别跟个软骨头师弟黏着我，要点自尊好吗？”这句话当时我刻骨铭心的痛，可现在我竟都几乎要忘却了。再想起时，我的心也如一滩死水，再无波澜。或许这病让我忘掉的也不止过去，还有我对小姨的眷恋和爱，难过和伤痛。我拜托沈右楚，过2天小姨就结婚了，她大概不愿意在婚礼现场看见我，到时候能麻烦你帮我送给她吗？这份顾氏的股权转让协议是我送给小姨的第2件新婚礼物。沈右楚答应了，我向他道过谢，就回了柳家。回家时，管家说我收到了一个国际快件，我打开一看，才发现是夏马克医生寄给我的一张国际电话卡。我开心极了，给夏马克医生回了句谢谢。接下来2天，我都留在柳家等着，想要在我离开以及小姨婚礼之前，最后正式的向他告一个别。但或许是婚礼太忙了，有太多要筹备的东西。柳如烟一直到婚礼前夕，我离开前的最后1晚，才满脸疲惫的回了家。我本来头痛的厉害，听见他进门的动静，连忙又倒出几片特效药吃了，才飞奔出去找他。我曾经奔向过小姨很多次，却唯独只有这次，不是为了追寻她的步伐，热烈的爱她，而是为了和她自己这个唯一的亲人做最后的告别。在客厅四目相对时，我罕见的止住了头痛。柳如烟扫了眼我空荡荡的衣服，眉头皱了皱。柳家是没给你饭吃吗？她目光巡视一圈，抬起指尖捏了捏眉心。而且家里为什么空荡了这么多，弄得一丝人气也没有？我心头微梗，避开女人探究的视线。您要结婚了，家里的旧东西要清走，福气才会进来。小姨明天就要和心爱的人结婚了，多福才会多子。柳如烟眉尾一挑，看我的眼神讥讽十足。爱人
福气多子顾平安。你现在要对我说的话就是这些。或许是曾经太多在意小姨，我敏锐捕捉到了小姨的不开心，可我却不知道又是哪句惹了她不高兴，还是说自己只要在小姨眼前，她就会不开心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小姨以后每天都会开开心心的，因为这已经是我最后一次出现在她面前。因为明天上午10点，当小姨穿上婚纱出门后，我就要赶往机场，飞往柏林了。我长长舒了口气，诚恳看着小姨，说出了自己最后的祝愿：小姨，希望你以后都要幸福开心。柳如烟心口发沉，总觉得哪里不对，偏偏这句话我以前常说，也偏偏我脸色如常，看不出任何异常。我甚至都没等她回应，说完就转身上了楼。柳如烟看着我的背影离开，直到彻底看不见我，才黯然收回目光。第二天9月21日，我早早就起床把行李收好了。我难得没头痛，也记得清清楚楚，今天是我飞往柏林的日子。只是柳家老宅从上午9点开始就热闹起来，现在豪车云集的车队，平时只能在电视上看见的财经大佬，同时聚在柳宅，电视台和媒体也都在外面跟拍柳张两家的这场世纪婚礼。外面很热闹，热闹到有些吵。我吃了药后才敢踏出房间，一出门就撞见柳如烟一身手工高定婚纱从房间出来。她看了我一眼，眉宇高高拧起，隐隐有些不满：你今天要穿成这样去参加我的婚礼吗？我心间微刺，我如捏着唇，却不知道该怎么开口解释自己不去参加她的婚礼。好在这时，楼下军政商3界的大佬催促声传来：如烟，该下来了，等下吉时都过了。柳如烟只能不耐抿了抿红唇，把那些想说的话都咽了回去，叮嘱我去换衣服。我含糊应了声，看着她下楼，又听见有长辈调侃她：今天都做新娘子了，和外地男人结婚了，怎么还板着张脸不开心？后面的话我没听清楚，但我心里却明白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和小姨见面了。我回到卧室，看着爸妈的骨灰盒，真心的说：爸爸妈妈，小姨要结婚了，我替你们见过她的未来丈夫，很俊朗，也和她很相配。我摸了摸骨灰盒，声音发梗：以后我们一家人也永永远远在一起。正低喃着，吉时到了，我站在窗边看着柳如烟和张益达被人群簇拥着坐上礼车离去。热闹的柳宅空荡下去那一刻，我的心也跟着空了一瞬，但也仅仅只有一瞬，我就收敛好情绪，在剩余佣人们诧异的目光中，抱着骨灰盒，拉着行李箱上了专车前往机场。我去机场的一路，就见商场的电子大屏、出租车的显示栏都在轮播柳如烟和张益达的合照，祝贺他们新婚快乐。我看了一路，眼眶都被风吹得有些干涩。等了机场，我忽然收到了沈幼楚发来的图片，点开一看，我才发现这是小姨婚礼的现场。迎宾两边扎着不同深浅的橙色气球和蓝色花束，用白蓝色花插成的艺人高呆萌小熊。外面的红毯两旁铺满了向日葵，我看着心口却忍不住颤了颤，因为蓝色调、向日葵、小熊，这些都是我喜欢的。这个现场的布置也和我前几天同柳如烟描绘里的婚礼如出一辙，是故意还是巧合？但很快我就把这个念头摁了下去，我就要走了。这个婚礼现场无论是故意布置成这样，还是巧合布置成这样，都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而第二张是现场内部的照片，照片中柳如烟穿着白色高定婚纱，胸前别着蓝宝石胸花，身旁的张益达一身蓝色定制西装。沈幼楚发来信息说：你送给柳小姐的新婚礼物，我会等婚礼结束后送过去的，平安，祝你手术顺利。尽管照片上的两人让我心口发涩，可我还是长长舒了口气，至少自己的最后一个亲人得到了幸福。我微笑着回复了沈幼楚：谢谢你的帮助，也祝福你早日找到真正心爱的人。刚按下发送，夏马克医生就打来了电话，用不太熟练的普通话问我：平安，你出发了去机场了没？我给你寄的国际卡，你有没有收到？收到卡了，我也在机场了。听我这样说，夏马克医生这才松了口气，放缓了声音安慰：你不要害怕，也不要担心，我对治好你抱着很大的期望，一定要相信我们的医术和我们要治好你的决心。我心口涌上暖意，鼻尖也有些发酸。虽然我得了癌症，有一段不太成功的感情，以后也要独自一个往前往异国他乡治病，但我还有一直关心我病情的医生。或许我从来都不是孤零零的一个人，我相信你，夏马克医生。等我登上飞机后，就会换上你寄给我的国际卡。好的，我们等你。挂断电话，我罕见的没有离别的乡愁，反而我甚至还有些期待之后的生活。登机之后，我才坐下，空姐就给我送来了一袋喜糖，说今天柳氏集团总裁结婚，她给今天所有在北京的人都发了喜糖，您也沾沾喜气。我眸光闪了闪，这才发现原来整个北京都在庆祝小姨的婚礼。我谢过空姐，撕开一颗放进嘴里，糖很甜，和小时候小姨给我带回来的糖一模一样，只可惜我是最后一次吃了。我含着糖果，最后望了一眼窗外的北京后，拿出手机点开置顶对话框，敲敲打打：小姨，祝你新婚快乐，也彻底忘记我吧，我也要去追寻我自己的生活了。发出这最后一条短信后，我拆开手机，取出这张电话卡，掰碎放进了垃圾袋里。把新的国际卡插进手机的时候，我甚至感受到了新的生活在向我招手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由北京飞往柏林的航班已经开始准备起飞，失重感和推背感缓缓传来。我戴上眼罩，遮住隐隐发红的眼睛。无论此次手术成功与否，我与小姨之间都隔着7个小时的时差，隔着小半个地球。重逢的日期是遥遥无期，这是我最后一次为小姨落泪了。从今往后，无论我是喜是忧，是健康还是病着，我也都不再是柳如烟羽翼之下的雏鸟。我自己爱自己，也能让自己长出翅膀
飞往远方，再不回头，小姨再也不见了。飞机划过天际时，刘张两家众人瞩目的婚宴上，神父低沉的声音响起：“刘小姐，张先生，无论贫穷富贵，健康或疾病。”张一达憧憬又爱慕地看着柳如烟，我愿意。柳如烟看着他，心里却不合时宜地想起我穿这套西装应该要帅得多吧？想到这，他隐隐有些不安，还有一丝隐秘的痛意涌上来。柳如烟下意识看向台下，视线不断找寻着我的身影，却次次落了空。我为什么没有来？沈右楚看了眼时间，拿着合同上前：“刘小姐，平安离开北京了，这是他走前让我转交给你的新婚礼物。”柳如烟脑内嗡了一声，当即问道：“离开？去哪儿？”沈右楚顿了顿，没想到柳如烟反应这么大，但因为之前和我的约定，只是摇了摇头。柳如烟眸光冷冷地扫过他，拿出电话，从通讯录中调出我的号码，拨打过去：“您拨打的电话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”柳如烟眉头紧锁，烦躁感愈盛，她不死心地再次拨打过去，逐渐失控的情况让她觉得有些喘不过气来。电话那边再度传来：“对不起。”柳如烟咬了咬后齿，无视身旁的张一达和台下的宾客，直接提着婚纱裙摆出了婚宴厅。柳如烟随便寻了处安静的地方，匆匆给家里拨去电话：“王妈，平安在家里吗？小姐，顾少爷出去了，走的时候还拿着行李箱和骨灰盒。”柳如烟眉头拧起，心脏一紧，急声问询：“他离开多久了？”王妈那边想了想，回道：“小姐，应该是2个多小时。”柳如烟挂断电话，手指轻点几下，继续给我打过去。随后另一只手不慌不忙地翻开我让沈右楚转交给他的新婚礼物，可很快，就在他看清纸上的内容后，却僵住。